像是有还是没有啊？嘿、hey, ，大家好，欢迎收看第一集的《那个知多少》，我是那个墙边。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那个知多少》，我是那个墙边。最近那个官网上推出了全新的 Canon 的功能。想知道最新推出的鞋款吗？快按这边，还是这边？这边，这边，这边啊！请按这边。对。康生，你的包裹啦！给我们看我们拿到什么东西。哒啦，是 Nike 跟 Off-White 联名系列。那这次联名呢，主要就是以 Dunk 来做颜色上面的转换，然后总共出了三双配色，总共是这双蓝黄，然后灰红跟白绿。这双延迟发售几次？啊，我怎么知道？哦，我也不知道。OK， 好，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细节怎么样？对，有没有？你看，美的嘞，美的嘞。我们进去看，我们进去看。哎、欸，你觉得是不是要试穿给大家看？对啊。我们进去试好了。好，一二三。啊，没有了。走吧。嘿，好啦，这就是 Nike 继了 Ten 系列之后呢，最令人期待与瞩目的一双啦、啊，就是我们 Dunk 系列。那 Dunk 呢，可以看到这次的设计其实也是延续了很 Off-White 的风格，包含这个吊牌啊，或者是鞋带上面的小设计，还有特别是这次有出撞色设计的这个很像类似缆绳的部分，然后有连接到后面。其实呢，这双鞋子真的就是 Off-White。很 Off-White 啦，只能这样说。这双鞋子也在网络上炒到一个非常高的价格了，我们已经在还没发售的时候拿到，想先来带各位观众朋友看看。 Nike Dunk 于1995年首次推出，由 Nike 历史上最有影响力的设计师之一 Peter Moore 设计。早期 Dunk 其实拥有与 Jordan 相同的技术和构造，也因随着 Jordan 1发售之后的效果很好，当时 Nike 营销总监就提出 Nike 应该推出一款属于大学生的篮球鞋，于是 Dunk 就问世了，并根据 NCAA 球队本身的 school color 而定，所以就推出了八款不同院校的颜色，以 Be True to Your School 为口号，设计出了各种不同颜色。但可能也因为在支撑力跟缓冲力呢上面提供了非常好的效能，所以很多滑板玩家都把这双鞋拿来当滑板鞋使用。但其实呢，这双鞋的设计原本就是一个篮球鞋，然后 Nike 自己滑板鞋的生意反而就很不好，对，就很不好。所以呢，这双就是所谓篮球鞋始，滑板鞋的始祖。OK， 在这边 shout out to 借我们的那个，对，那个，哎，谢啦。那你知道还有比这三双更厉害的联名系列吗？其实早在 Off-White Spring Summer 2020秀上的时候，还有推出另外两双跟艺术家 Futura 联名的配色，分别是 UNC 跟 Syracuse。但这两双呢，据外媒报道指出，它其实短期之内不会有任何发售的消息。Nike 跟 Virgil Abloh 也没有对此做出回应。所以呢，这双全新的 Dunk 跟 Off-White 呢，其实就是给各位老司机入手的最佳机会啦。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帮我们按喜欢。如果想继续看，记得帮我们按订阅。我们下次见，拜拜。其实，在 Off-White 巴黎时装秀上，哎，等一下，等一下，我看不到。现在加入应该有尽管。哎，我没有，你帮我那个 Spring Summer 秀上的时候就有推出艺术家。那这双 Dunk 的支撑力啊，跟官方网站
最新最棒的鞋款都会在上面。这个，对不起，最好了，结束了。辛苦，辛苦，辛苦，辛苦。